塞，小哥，你胡须未免太大了吧？你脸怎么那么黄啊？阿公，为了你好，你就忍耐吧。忍耐一下。那是什么鬼东西啊？好臊，好臭！哎，不过我要甜甜的，还蛮爽的。有用哎，爽啊，爽！你就多喝一点，不要客气，多的是啊。就是你讲的药方嘛，那个童子尿加绿豆粉。对，再来一点，再来一点。哎呦！哇，哇，越来越有用了。你们说，我刚喝的是童子尿加绿豆粉。对，那个是小哥的，而且我确定他还是处男哦。我说童子尿加绿豆粉是擦在伤口上，不是用喝的。